安省密西西加選區的聯邦補選結果顯示，聯邦自由黨候選人蘇薛敏擊敗保守黨候選人，成功當選國會議員。譚敏聰的報導。在星期一舉行的聯邦補選中，前安省財政廳長蘇薛敏成功當選。初步結果顯示，蘇薛敏獲得了 51.2% 的選票，保守黨候選人羅恩欽澤的支持率為 37.3%。他是一名皮爾區警察局的警務專家。今次選舉的投票率較低，只係得大約26%的選民參與投票。分析人士話，自由黨在呢個選區的支持率比上屆選舉有所擴大，呢個可能意味住聯邦保守黨黨魁博麗治未獲得該區選民支持。呢個係博麗治擔任黨魁以嚟保守黨面臨的首次聯邦選舉。在競選期間，自由黨名人紛紛拜訪這個選區，包括總理杜魯多和交通部長艾承志等，都曾經參與競選，但是博麗治就未親身參與保守黨候選人的競選活動。蘇薛敏在星期一夜晚的獲勝演講中，感謝那些在競選中幫助過他的人，並表示他無法獨自勝選。